好，大家好，我叫易，来自中国北京，然后第一次来到柏林参加这个国际视觉引导大会，觉得特别特别的酷，也特别的棒啊，觉得特别好。那我觉得参加了一天呢之后呢，我觉得确实激发了我想画画的这种热情，然后呢觉得视觉引导呢确实是一个确实唤醒的一个工具，非常棒。我特别希望把这些好的东西能学完了之后带回中国去，对，特别好。然后呢以前也带过一些视觉的一些引导团队啊，包括一些高管，因为高管们都会比较的封闭然后通过视觉画画的话会很敞亮，会很敞开，对，是这样的。所以这次我希望今天是第一天，还有两天，特别希望能够有更多的学习或更多的唤醒，更多的激发，然后带到中国去，带到大陆去，这样觉得特别特别的喜欢这个地方，也特别的期待这个地方，非常感谢，谢谢。